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股市咖啡屋。今天是2023年的9月25日，星期一。我们做一下盘后分析。今天美股三大指数小幅的收涨，道琼斯指数上涨 0.13%， 纳斯达克上涨 0.45%， 标普500上涨 0.4%。下跌的是6234家，上涨的是5212家。那么今天的走势其实从盘面上来看走的还算不错，因为今天开盘前半个小时就把今天的这个跳空缺口给封闭掉了，半个小时之内就把今天的跳空缺口封闭掉了。但是目前这个位阶还是没有企稳，这是我给现在这个走势的一个定义。到目前为止，下跌还没有企稳。但是现在到底在什么位阶呢？我们回到盘面来看一下。我们今天就讲一下标普500。标普500今天是跌破半年线的第3天了。前几期视频也跟大家聊过，半年线是这条红颜色的均线，现在半年线的扣底位整个这么长时间都是扣低位，所以半年线无论股价是怎么跌，这样怎么跌，只要股价没有跌破这里一块区域，半年线都是往上走的。这样的话，半年线对于股价来说都是有牵引作用的。所以现在 MA 120下方对于目前来说都没有太大的风险，但是我们现在还没有到进场抄底的时候，也就是说现在这一个下跌趋势还没有流转。为什么？到底是在目前这个位阶止跌，还是在这里止跌，还是在这里止跌，我们都不知道。我们从它的 K 线形态上来看，这一根 K 线是突破 K 线，是突破前期这个平台的一个突破 K 线，这一根 K 线是一个确认 K 线，所以这两根 K 线之间，就是我画的紫色的这一块区域，是它回调的比较强的支撑。换言之，如果股价回调到这个方框区间内， MA 120又是往上的，所以这个区间的时候我们要密切关注它会不会止跌了。那么我们再看另外一个条件，另外一个条件是 KD， 大家看 KD 已经进入了底部区域，今天是标普500进入了底部区域的第一天，在底部区域它到底是像这里一天以后就出现反弹呢，还是像这里一样出现3到5天以后再出现反弹呢？甚至有的时候会出现更长的时间，10天以上才出现反弹呢？这个我们不知道。所以在这个位阶既是底部区域，也是加速下跌的区域，所以在没有脱离这个底部区域的时候，我们就不要贸然的进场。我再把我的观点再重复一遍。首先一点，从目前的这个趋势来看，它是一个下跌趋势，没有任何的止跌信号。但是现在的 MA 120是往上走的，因为这一段时间全部是扣低位，所以 MA 120这条均线是一直往上的。既然均线是往上的，对于股价来说它是有支撑的，也就是说对于股价来说跌破以后它会有往上牵引的作用。但是由于现在 KD 的指标是在低位区，而且这个是低位钝化区，这个低位钝化区它既是底部区域，随时可能出现反弹，也是一个加速下跌的一个过程。在 KD 没有脱离底部区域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不要贸然的进场去抄底。那么我们从 K 线形态上来看，这两根 K 线是它的前期的突破线和确认线，所以整个这个紫色的方框内都是它的支撑，回调下来以后都有可能止跌。而且从目前来看的话，这里有一个缺口，从目前形态走势来看的话，很有可能会把这个缺口封闭掉。所以我们现在不要贸然的进场，我们把这里放大一点。而且从近期的走势来看，这是一个缺口，这是一个缺口，那么这个缺口很有可能就是中继缺口。那么如果中继缺口的话，我们把图形再缩小一格。如果上方是中继缺口的话，那么这里很有可能它就会有一个最小的满足点。我们大概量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正好也是来到了缺口附近，很有可能会回补这一个缺口。
所以我们现在千万不要贸然的进场去抄底。到底什么时候我们可以进场去做反弹？上周五的视频也跟大家说过，给我一个拐点，给我一个拐点。那么5日均线何时会出现拐点呢？那么我们就要去看一下子。今天的扣底位在这里，那么明天开盘的时候股价就在这个附近，我们也不需要它大涨，就设成这儿的阳线。那么我们数一下，明天的5日均线扣底位在这一根 K 线，也就是说明天5日均线还要下压，所以后天周三的时候再收这样一根阳线，不要太大，不一定需要超过这个点，我们可以考虑做反弹，因为后天的扣底位5日均线的扣底位是来到了这一根 K 线，1、2、3，连续3天往下扣低位的，到时候我们再走一步看一步。今天这个走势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其实说白了，今天这个走势它就是J 值跌破零轴破5日均线反5日均线的一个走势，所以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任何的止跌迹象，无论是从指标上来看，无论从 K 线形态上来看，都没有出现止跌企稳的迹象。那么现在我们仍旧是继续观望，或者是说如果手中有空单的，现在仍旧是可以拿在手上。指数就跟大家简单的分析到这里。那么现在这个行情我们到底该怎样选股呢？其实我觉得有些股票现在是可以进入我们选择的标的了。那么我们先看一下特斯拉，因为今天有很多人在问特斯拉的走势。特斯拉现在今天收了一个像是单锤打桩的 K 线，大家看，但是有没有量？没有量，没有量。对于现在的走势来说的话，只是暂时的止跌，没有反攻的意图。那么从指标上来看，也没有走好。特斯拉我们现在还是要暂且观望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前段时间跟大家聊过的这一根表态的 K 线，今天是正好，大家看一下，今天是正好打在了这个表态 K 线的这个低点位置附近，企稳反弹。但是从目前走势来看，这个表态的 K 线能不能守得住不太清楚，或者是说我对它能不能守住不太抱有太大的希望。那么我们再从均线走势来看，我们把图形缩小一格，从均线走势来看 MA60 明天扣底在这里，所以说明天拐头向下。那么今天其实已经拐头向下了， MA20 明天扣低位没问题，后天 MA20 扣这里了，所以说除非股价能快速的涨到这个位阶来，否则的话 MA5、MA10、MA20、MA60 全部拐头向下，那么对于特斯拉后期上涨的话就会有重重的压力，所以特斯拉现在没有到底，没有到进场的时机。刚才讲到现在选股思路是什么，现在关键就是说我们的选股思路到底是中长线布局还是短线抢反弹。那么我们就看一下，也是我们会员问的阿斯麦，大家看一下阿斯麦现在这个位阶我们能不能进，从最高点770元跌到目前这个价位已经跌了 24.4% 了，将近 25%， 跌幅来说已经相当的大了。但是从目前趋势来看，有没有走好？完全没有走好。我们把图形再缩小，它现在的跌破了年线，大家看，跌破了年线，年线扣底位在这里，还有大概我们看一下，从这里大概是10月10日到目前这个位阶，一个月2个半月时间，也就是说阿斯麦还有将近2个半月的时间 MA200 的角度都是往上走的，而且现在也来到了底部区域，所以跌到哪里开始出现反弹，这个我们不知道。如果我们是准备长线布局的，越往下跌的时候，只要出现了短底结构，我们是可以进场去布局的，但是不要 all in， 分批建仓，包括奈飞，大家看一下，奈飞现在半年线扣底位在这里，现在已经跌破半年线6天了。那么下方在这里我也说过，在这里它是有比较强的支撑的，而且来到了底部区域
奈飞如果准备长线布局，我觉得现在这个位阶只要有短底结构，或者说出现了5日均线拐点，是可以进场布局的。我指的是中长线的布局。那么在这里布局的话，你就不要一次 all in， 你可以先建底仓，再往下的时候慢慢的再加仓。但是到今天为止还没有到进场的时机，因为我们看现在是连续创新低，还没有止跌，指标也在底部区域。刚才也说过，既然是底部区域，它很有可能就会马上出现一个反弹。但是到底什么时候出现反弹，关键是要看量。我们把这里放大一点。最麻烦的一点就是长时间的这样的缩量，一直这样缩量下去的话，这个底部区域是很难突破上去的，是很难结束这个底部区域的走势的。现在我们可以关注，尤其是准备中长线布局的，只要是你出现了短底结构，我觉得进场布局是没有关系的，但是千万不要一次头把仓位打满，我们要留一定的仓位，如果这里企稳不了再往下的话，还有仓位去补仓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